感恩您伟大的恩师，遇见您是我今生最大的福报。十年来，这4000多天，我无时不想着师父，只因您那悲心切愿、道家慈航、救度众生的宏愿而追随。您的法语甘露洒向世界千万佛子干渴期待的心田，有多少有缘众生被您慈悲感化，从此踏进心灵法门，潜心修行，走上觉悟之路，从而依止您、感恩您、追随您。恩师，您为圆满诸佛及众生愿望倾心所有，将全部的爱去觉悟有情，恩师的心、恩师的爱，一切尽是观世音菩萨全部的化现。伟大的恩师，您用慈悲的手擦去我们多少轮回的泪水，安抚我们受伤的心灵。伟大的恩师，您用尽自己所有能量加持每个弟子消除业障，并为众生背负众多业障直至生命。伟大的恩师，您20年艰难的弘法路耗尽了您的全部，您的苦孩子们都看在眼里，记在心里。您没日没夜的付出，给孩子们更增添了学佛的信念。感恩您恩师，您用肉身供养千万佛子，您给佛子们留下了无量的圣光，照亮佛子的心，照亮世界各个角落。伟大的恩师，感恩您，请原谅我们生生世世的过错，有了您我们才走出迷途，您要我们好，要我们现在就好。伟大的恩师，您要让全世界的人都会念大悲咒心经，让众生得以解脱，多少感人肺腑之言都深深地记在弟子们的心里，记住您的叮咛，薪火相传，会让法门的火种传遍世界各个角落。感恩您师父，您留给人间的白话佛法是修行路上离苦得乐必不可少的方向与资粮，五大法宝是行动的指南。感恩您师父，千年追随，万里追随，终于让我找到师父，多年的学佛路得遇恩师谆谆教诲，受益匪浅。我一个孤苦无依的老人，从此不再孤单，有观世音菩萨，有恩师，我什么都不怕了。我要跟无常赛跑，谨记恩师叮咛，肩负弟子的责任，尊师重教，依教奉行，严守戒律，广传观世音菩萨的心灵法门，让更多的有缘众生沐浴佛光，超脱自己，提升境界，用纯净的功德水浇灌天上圣洁的莲花，积攒资粮回到天上久别的家。感恩南无释迦牟尼佛，感恩救苦救难的观世音菩萨，感恩台长恩师，感恩师兄们，在恩师圣诞之日缅怀师恩
写完这篇文章，我又不知流了多少感恩的泪。所有的一切汇成两个字，感恩，就是感恩一切。